早上好啊，朋友们！今天又是一个下雨天呀，这个饭又不好做了啊！现在已经是上午9点了，哈，张姐还没起床呀。问题不大。哇，我的个乖乖！主要是这里有棵树啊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把这个撑杆打开。是张姐昨天她知道下雨，所以把这个桌子给我拿过来了，没想到后半夜真的下雨了。我先把它收一点算一点吧。关键是这里的树啊，哎，只能收一点了。这里有树啊，朋友们，只能收那么一点点了。你看，这里有树，哎，可以的。OK 了，OK 了。人呢？人呢？你过来喝过水。还没起床吗？又下雨了。我下雨喜欢睡觉。看那。所以要煮饭，我起来没煮啊。不用你煮，我自己煮吧。这下雨天你也不好起来呀。你要做饭的话，可以在我那边做。我起来打伞给你做啊。不用你做，我这个随便炒个白菜吧。本来是准备去那个饭店里面吃的，想一想太贵了啊，后来算了。你吃饭了，我们去这边有没有那个小镇呢？我们走路过去。那不行，太远了。我们俩打算走路啊。有5、6公里，我怎么给你走到那里去啊？哎呀，好下的雨太大了啊！有6公里。有6公里，我们俩走路去嘛。那算了吧，我6公里嘞，6公里要走他们。早上走过去，晚上回来。哎呀，算了吧，我还要我不去嘞。我带车里面不好行吗？那个地方走过去干嘛？我开个车过去几分钟。你就车里面吧。我走到哪里去？哎呀，朋友们，我自己做饭的。这个下雨天，我本来这2天也是自己做饭的，因为我会做的菜一般都是自己做，不会做的菜才让这个大姐帮我做。上午就吃这个。看菜洗干净了，辣椒、葱，还缺2个大蒜。今天早饭加中饭，开始。好吃的豌豆米呀！盖上锅盖，蒸一会就可以开饭喽。哎呀，看这个大雨天，这个雨啊，今天没有停的意思啊。
差不多了。哇！看起来可以啊，看起来行。加点我秘制的10香欢乐粉，搞里头，这个菜就比较完美了啊，朋友们，绝对是5星级大厨的标准，这就比较美味了。哇塞，香喷喷的，闻起来太香了。哎呀，完美。太棒！碗呢？这个11点了，因为我这个菜大姐她不知道吃不吃，过去问她一下呀，问一下她吧，让她在我这边来炒个菜，因为她那边不好做饭哦。现在过去了，这不好弄啊。耶，咱们过去吧。问一下大姐，叫她到我这边来炒菜吧。哎呀，喂，人呢？你不饿吗？你要吃什么就在我那边炒啊，我那边好挡雨啊！你干嘛在？您在哪呀？你在闭门思过吗？嗯。你在我那个下，你要炒什么菜就在我那里炒嘛。你肚子饿的话，不想吃面包了，就煮稀饭嘛。煮稀饭呢？你在你这里弄不了吧？哎呀，我这里接的水啊。那你要在我这里那里弄吧，我那里。我把棚子打开了。啊？你要不要在我那里煮？我那里有火。就煮个稀饭嘛。煮稀饭，你把锅碗瓢盆，你就在我那里煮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我就煮一个八宝粥。好，在我那里煮吧，那里把东西拿过去，我那里有棚子得雨，去不去啊？去。好，那你起来吧。你不是在直播吗？你可以在那边看啊，直播你不需要说话。哇！赶紧的。想睡觉了。赶紧的。这下雨我都不想起来，没地方站了。我一起来呀，是啊，你只能站到我那个棚下面。你棚下面也漏水啊，下得大。小不漏。你看我有一天是从头到尾就穿的湿的，那是我身体健康。要是有的人会害一场大病，我从头到尾都是。那你不要紧，这个不漏，真不漏。下大雨的时候，那个内衣都是湿的。我这有这么大的伞呢。打伞站在外面。这大的伞怎么办呢？都淋不到的。哎呀，要不再休息一会儿吧，过一会儿再煮吧。几点钟啊？9点。现在11点了。11点了？你没搞错，我就说11点了，你不饿吗？早饭、中饭我们都没有吃，所以来教一下你。11点了。真的11点了。是啊。你就去我那边煮个八宝粥算了，你就不饿了。对呀，我就煮八宝粥。好吧，你那现在起来吗？是把苹果煮一个粥也行。现在起床吗？好，那我过去了啊，我先吃，你过一会来煮。大姐说她过一会就起来，在我这边煮她的桂圆八宝粥啊。我就先吃饭了啊，朋友们。